家族成员请进，欢迎乘坐我们穿梭在成都的观光巴士。为了还没有吃早餐的各位呢，我们也专门准备了具有成都代表性的一些小吃。接下来要答题，要全体答对了才能够吃到小吃。家族成员通过答题方式获得成都地道小吃，但如果有一个人答错，全体成员将失去获得小吃的机会。哇，担担面，什么东西啊？担担面，哇，热的。今天我们做开场的地方，象征成都的 logo 是什么 logo？代表成都的 logo。哎，你刚才不要偷看，不要偷看。我们实在没有办法不看，我们俩并排放在这里。 logo 是什么呢？啊。都选好了吗？好。 1、2、3，哎，哎，小鸟，求了快到，这一棒棒。啊，怎么可能是小鸟呢？是凤凰，是凤凰。圆形凤凰。正确答案是太阳神鸟，所以你们的答案通通错。太阳神鸟就是我凤凰啊！对呀，就是凤凰啊。面不见了，自然消失了，面自然消失。太阳神鸟就是我凤凰啊！对呀，就是凤凰啊。面不见了，就自然消失了。 只给一个，给还他一不给，一个都不给。太阳神鸟就是凤凰，就是凤凰啊！要长知识，那是专门的说法，不能这样。再来要吃什么？水饺啊！哇！哇，好香啊！真的很残忍，真的。而且说拿手就拿手了。对，真的太残忍。 请大家把笔拿好，请用英语拼写，既是中国的国宝，又能够代表成都的熊猫，用英语写出来。哦，不会。哎呀，这个太快了啊 ！OK， 这应该吃得到了，这应该吃得到。OK。好，不矮抛开始，不矮抛。 OK。 1、2、3 Panda。 Panda 呀 Panda。哎，我这边写了，我只是在同一页上写的，我没有换了一个新的。Panda。 各位可以吃小吃了。来，先用手拿就好了。直接来吧，直接来吧。